大家好，欢迎来到大型催眠节目 BBD 解说三国杀国战。你看三国杀就看 BBD， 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喜欢本节目朋友记得一键三连哦。有条件的朋友冲进挂一下粉丝小八牌，谢谢你们的关心和支持啊！你们的支持就是视频前进的最大动力啊！嘟一声哨响，又到了愉快的国战催眠时间了，也是很久很久没跟大家见面了，没跟大家聊天了。最近也是有点事情啊，心情也是不是很愉快啊，所以不太想做视频啊，但是我还是会回来的啊，不会离开大家的啊。这个视频呢，肯定是要保证给大家做的啊，但是谁还不能对吧？某个亲戚来了是不是？好了，咱们这个废话也说了，怎么说呢？有的时候其实有些事情。有那么一段时间就不是很想做啊，咱们也不打扰大家睡觉了，嘟一声哨响啊，马上开始今天的睡觉节目啊。然后今天怎么个睡觉法？听感第一局，主持人叫零式机型，这应该投过稿吧？这边感觉都不太厉害啊，随便选吧，选了个袁术潘凤啊，一号位。有装备还不错，不用刷了吧，一号位可以把装备挂起来，甚至可以潘凤抢个手量。其实潘凤是可以抢手量的，我还没抢也无所谓了。如果是我应该会用潘凤抢手量吧。这边陈武抢手量也没毛病啊，陈武这种弱的可以抢，但是你随便连了一个我觉得大可不必。那你非想连你就连吧。九哥顺了一下下家挂闪电，这边捆着挂闪电，这个应该是无过的可能性很低吧。摸牌结束阶段，那不只能是那个魏国了吗？对吧？大嘴没有手亮出来射啥，你不是只能按着死吗？那你按着死呗，亮啥呀？那边直接托管。好，你别说他还真连队了，连了个针筋儿。大嘴怎么说？就射一发，就托管，这是啥意思？好歹都射完吧。搞不懂，拎不清。爱吃肉的小熊开始万箭了。打刚才是大嘴是吧？好家伙的，哦，这还有魏国。下次重一点。哎，好多魏国呀！马神一看，不行，魏国太多了，我们出来凑，我们还有法阵，我们要开团。银甲铁地踏破敌营，乐住啊！有司马懿你也乐不住啊！司马懿配真姬还是能爆一波的，爆吧！好，诸葛连弩没了，天命之子。诸葛连弩没了，那还是可以的。吾乃天命之子。孤乃天命之子，到底谁是天命之子呢？手里是一张红桃吧，无懈可击。好，叫无懈。有没有人反交？好，陈武反交。陈武，你牛的，天命，天命在我，敢打无懈就偷你啊！大嘴是我们的人，我们不偷。再摸。大嘴是什么想法也搞不懂啊！反正现在路人什么奇奇怪怪的想法都有。无中生有。无中，开始你的表演。走。收，通过一个远程距离想收了陈武。陈武说不好意思啊，我陈武就是配阿泰用的，收不掉，不然连你作甚。九先南蛮找找队友，这样是对的。你看这不找到队友了吗？下次重一点，那你就重吧，我觉得不重好一点。不过这个真机也不用鱼，估计他是想存牌，但是你们家司马会反馈你，这边还要被恩怨，你能存啥牌？鱼赶紧用了吧，鱼还不用，就硬养鱼。好，这是九杀，也不能杀别人，杀别人被闪了或者怎么样了都不行。大嘴说：“我托管，但是我会救，被恩怨难受了吧？”然后开始用鱼，火攻，再火攻，就要打死他。你不会打一呀、啊？四十位。
你打一呀、啊、你看你非要打这个烂法正，被人家大嘴一顿救，多少负面作用，血亏，而且一马上弄你不干一，也真行。我发现他们场上人应该没有人能看出四号是位吧，那么明白的，那么明白的技能独挑还给个杀，他正好不用掉血，呵呵，哎呦哎呦，吃令，吃令可以放到，吃令可以当创，但吃令不能存钱，这下南蛮他也没卖，这肯定不是为了，而且你要顺序击杀，你不顺序击杀是吧，你要打个法阵。好，火攻也不打下家，跑去打袁绍啊，迷宫重还行吧，无中生有，不是你这个操作都很奇怪，我都觉得你这不操作不把所有牌拿上再去火攻，这什么操作呀，我感觉真的就是现在的人类对吧，越来越操作那什么不行了呀，这个昨天还是前天，这个恭喜人类拿到了金球奖是吧，差点被非人类拿到，周一对吧，周一要去领奖，好，这里把袁绍干掉了，但是主持长你没干掉，不过你们现在还是大优，说什么耍了这么一大堆牌，马超也死了，怎么办，凉拌呗，不过我觉得你们魏国还是打得稀烂，好，开个桃园，吴蟹不要交，你吴蟹去吴蟹一个周泰，你的吴蟹就是这种用处吗，我觉得这些人真的，哦，你吴蟹就是吴蟹周泰用的是吗，这里由于对面有玉玺，你只能量翻碰，把白板和啥也干不了，这玩啥，只能靠这个单线锯的陈武了，好像也并没有什么卵用，难啊，他不拿闪电判定，他有闪电判定啊，行哦，先都捆上，咱用技能捆一个，拆一波，杀你一刀，先锯也不好开，直接把手牌拆了，奋击得了，拆加一没必要呀，你加一砍着他呀，你把手牌丢了多好，你手里是个桃吗，不是桃就把手牌丢了，然后开奋击啊，你不会留了个桃准备救四是吧，四十位啊，但是我觉得他们都没看出来，这为什么要开南蛮啊，这南蛮有什么必要啊，潘凤五五拿的杀，你开南蛮就为了打周泰，我觉得之前出牌都不真的一点脑子都不过吗，你出任何一张牌之前能不能出之前想一想，好，还要去打他，打吧，打打打，桃园也不开，真的人才，我真真是人才呀，想批是吧，嗯，曹洪许褚来了，好，大战三百回合就为了杀了周泰，我觉得周泰真的是这么恐怖吗，我们就这么着急杀他吗，多摸点牌不好吗，多回点血不好吗，他说我们不，我们就不啊，留得久不愿意分级，绝书离俗，郊野闲都，这里就别偷了吧，拿来吧，不是这些人打牌，我觉得很多人打牌是不是叫就非得叫死理儿，不是他一个潘凤，他刚才是不是行动过了，他行动过是不是空过的，那他手里的牌能有什么用呢，你为什么要去偷呢，摸两张牌不行吗，我是真的搞不清楚一点，哎呦，这个游戏这么多年了，就是你看你但凡那什么，这个桃子是你们的，你但凡不偷，但是你们也别说什么，哎呀，这录像里人都好菜呀，哪局说白了，你们打的哪局里面路人不菜啊，你告诉我有不菜的吗，所以只能说你们多看我视频吸取进步，他们菜让他们菜，他谁叫他们不看我视频啊，你们就多赢就好了，啊，这边也是觉得能劈死啊，那人家有狮子还忘记了个桃，就是这么巧，但这里我觉得他乐陈武倒没什么问题，陈武有先驱，结果但是这边出来了，然后这边还开出来远交，还有南蛮，一会儿还能军令，
就是说你慢。出来混。你看他还反归冠之府。他有杀吗？他有杀，他不先出杀，他先看他满，让你反归冠之府是吧？你当人家傻呀？他说我就当人家傻。选了个啥？摸一给二，摸一给二，给的没什么用，也杀不到。比如说这不有减一码吗？看不见那么个大白牙吗？这只不过这个大白牙没露牙。打出来放出来，看看魏国要崩了。我感觉很多人打牌真的他就是就很多人打牌他是这边我大概就是有个桃的，就是他不是说依据这个逻辑，他是依据技能或者说依据这个其他人的一些技能，就是怎么说呢，这个怎么形容呢，就是他们反正我是觉得很抽象，就没有认真思考过任何东西。亲历魏国，对，这样直接被无懈掉。变，这有什么好变的？那你变吧。你还裸衣不？喜欢裸，接着裸。你司马懿没了，人家可能天妒的。你不要觉得你没牌了，司马懿就没用，有用的，这不是有牌了吗？还命悬一线。你不还要偷吧？啊，他姨妈了他就偷，他包偷的。这有什么好偷的？我不太懂哎。这偷什么？你为了偷了个禁魔是吗？那你偷吧。首先袁术又不是一血，你把他闪偷了击杀他，他三血，你偷了他闪能击杀吗？就那么抽象是吧？不抽象难受。这，好，张八，柴盾。好，再杀。好，贝勒了，忘记不？忘记可以。前尘往事莫再提及。好，司马懿没了，天柱，他们都一血，随时可能崩。一半入我手。这里顺不到，顺不到刀，但是可以借刀。借刀杀人。敢杀吗？不敢。挂正八，拍出去，然后开万剑。哎。万箭齐发，送你们走，你们总得倒一个了吧？这回我运气不好，就两个都倒了。主公，主公，丞相先行告退。你说说，你们这些魏国，你们值不值得总结一下？他们说我们不总结，我们只看赢的，我输了举不看。闪，过河拆桥。我说真的，就是这种已经不是说什么失误什么的啊、哎，就是大家都有失误的那种问题了。是你这都根本很多事都是不应该的事情。好，一决死战吧！一决死战，这里周泰也只能打工了，他好像也没什么办法吧？他差点把自己崩死了，还要整个节目效果吧？你可别死，你死了他还真不一定能打过呢。他肯定偷，包偷的。中乐的不中乐都偷，中乐乐更偷。没想到吧，喜欢偷闪，闪是好东西，多偷点吧。海兵如子，胜乃可全。摸摸闪，火杀，好，来一刀，来一刀。这个狮子可是好东西，这个狮子救命了。好，还想蓝斑打死是吧？想什么呢？谁在上前？金鸡能不能活？好，金鸡苟住了，没有。哦，又来一个，有英姿就是好啊，有英姿就是好，先带走，看能不能收个属性。周泰你没办法，你也只能打工，但你好像也没有什么怨恨的，继续杀这个李典，不能让魏国赢，打到这个份上不能让魏国赢。哦，潘凤终于有技能了，我终于听见潘凤你的声音了，好难听见啊，这怎么还献花？意思是周泰你打工了还是怎么的？好，这里回个血啊，咱有盾也可以回血。咋了？你还想让周泰帮你们赢？帮你们赢个鸟？保国杀敌，对不对？人家打到这个份上，就跟潘凤打，能打过就打，打不过就拉倒。打到这个份上，还费劲巴拉的让你帮你们赢，没那个必要了，已经，对吧？说真的，当然周泰要赢需要奇迹，这种奇迹的路线在我视频里也出现过，但是那毕竟还是需要奇迹的。大概率是赢不了的，这边没捅过去估计也差不多了。
血溅当场。你已经挺硬了，拔创了，不过中间差点死了一次分级。我才是皇帝，俺才是皇帝。这只能就是说，散是满天星啊，聚是一坨翔，就是你们这帮乌合之众。哎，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都经常就看录像，或者是你自己去打，你就发现路人们开团就是一群乌合之众，真的就乌合之众四个字形容，真的就一点都不过分，就毫无凝聚力。甚至有的时候，你有没有发现，甚至有的时候反而就剩的人少，还不是一个国家的，反而能激发出强大的凝聚力和爆发力，这也很神奇啊！我们看下去，主角完毕，叫映雪宁复还啊。好，幼宝啊，大宝已经没了，看不到了，现在只能看看幼宝了。幼宝也行。吴国刷个男版挺好的，省得别人国家放了。中国的事儿就这样吧，杀杀杀杀鸡杀杀啊，老杀亮将呼呼尔。就让你试试我的铁骑里骨朵。男版召唤魏国，召唤吧。有曹丕当场就把你翻了，你不用想。啊，没有。看来绿皮挺多是吗？这种情况要不绿皮多，要不白皮多吧。不好讲。是个大桃子，还有没有去攻击谁？但这里不能去杀沙漠哥，沙漠哥有八卦阵，哪怕他不是书也不能杀。所以这里并不能说明他是什么。这边玉玺装上，好，三血不卖的位很经典，那你偷吧，偷老沙。他说我是三血不卖位，所以也允许别人是三血不卖的位，所以我偷老沙和自血。挺有想法啊，小伙子。当然，这我的想法，这不是他的想法，谁知道他咋想的？就让你试试我的铁骑力骨朵。这炮黑没出去，怎么说？雷杀。啊，你原来你不是也打三血不卖了吗？那果然是我的想法啊。好，经典一张牌火攻，你是荀彧吗？荀彧，你也不去虎，不知道。反正一张牌火攻，你想火攻死人家，那你是反正有点想法的。杨指杨燕四千家。哦，要是那个意思，我还以为三千佳丽呢。你想应许一瓢啊，要四千佳丽，这牌没什么动的，过了呗。也不知道是绿皮路还是白皮路，你只能先待着。这个快死了还不亮吗？挂个诸葛连弩，挂个人王盾，然后呢？敕令。开敕令，亮不亮？好，终于亮了。马超、黄艳英，好家伙的，原来是蜀国罗啊！这么多三血蜀国，说实话，属实出乎俺的意料，只能亮幼宝了。杀！不是你抽象不抽象？你不去，你们四个蜀国不去集火貂蝉，集火个四血幼宝，你这真抽象啊！他可能不知道他有马术，我猜的。你们信不信？我觉得他不知道他有马术。老沙中热了，黄莹莹，那他们肯定希望赵云是刘禅了，他们放权一波。肯定起火貂蝉，你打这个幼宝什么用啊？你不好打，关键是他四血。九杀，这货反正不卖血，什么烂东西，灯盖嘛，反正你也不卖血，人家就打你了。冰柱觉得张辽以此有失烧纸，好家伙的，开敕令他不亮法正，他真是人才。当然，老沙被乐了，好像黄莹莹确实也干不出啥。但是你肯定要亮法正啊，怎么可能亮赵云？不是你亮赵云就已经非常抽象了，这不是说能不能干啥的事。这四蜀开团，他亮赵云，他是等着别人打他，他阴别人是吧？你前面都是你队友，这该救还是要救的。军力，该救咱救呀，没有什么不救的理由啊。不是这些人是在想什么呢？就是我感觉他们是准备交枪了，这肯定要救的呀！我怎么感觉他们是准备交枪不杀了？交枪也杀你们？谁告诉你交枪不杀的？蓝灯爱，毛用没有？没想到吧？没想到，鱼赶紧用了吧！求求你了！
我就看不得你这种最后用语的，偷了两个桃子，这货什么烂组合散步慢啊，无懈可击啊，给大哥神速吧，射他，希望他不是庞统吧，再起来翻面再起啊，没有翻面就失去体力，我就总喜欢这么叫，你们理解意思就行了，翻面就是指神速三。好，今天他们还有金锦绝杀，助将军一战，吴懈是啊，吴懈他的放出来，何愁不破敌？坏了，还有无懈可击，莲花 K， 那黑桃沟的吴懈已经不在这里了。那咱们来，咱们把这个诸葛连弩搞过来，咱们可有丁奉啊？丁奉拿诸葛连弩不是跟你开玩笑的，好多铁锁啊，操作吧，正式手。先看，哇，有灌石斧，那全捆上，带上黄银，黄银有兽益。这一波你就要做好准备，就起，直接起飞了。你不先借刀吗？这里肯定是先借刀的呀，他大概率是没杀的，他有杀那会儿两刀杀就捅出去了，你这个借刀没用啊。当然，这里你都杀出去，好像也不差这个顺手了。心真大，人家都拿到诸葛连弩了，能不心大吗？没拿到诸葛连弩，他不至于心大。拿到诸葛连弩，必须心大。一破龙战于野，那毕竟对吧？人家现在幼宝，但人家成长以后也是这个大宝，而且丁奉对吧？是这个吴国最后的老臣，血液奋短兵，斩杀孙琛，这种佞臣是吧？都已经这会儿了，没有什么这不这会儿，你拿到连弩你就搞你的就行了，你还用理他干什么？你拿到连弩你就搞就行了。这里其实拿到连弩以后，朱连可以直接摸牌了，就一波了。提前拿，就是你排多的时候永远是准。如果你准备，当然就是如果你准备搞一波，就一定把所有牌都拿到手，这样可以排序最优化。不是你不准备一波，那你可以留着，那你这个明显是准备一波了。我的建议是把珠子也用了，因为你不可能说还留着什么沙漠科出个牌，留个邓艾出个牌，留个赵云出个牌，谁也不让他们出牌了，直接全打死。这让他奶去，他奶也无所谓了，已经牌足够带走了，让他奶。不过牌好像够了，不用珠子了。但是我说的就是这个意思，就是你要打一波的时候，一定要把所有牌都拿到，万一你最后差一点，这样你可以优化排序，你知道吗？这不是一个最基本的打牌的道理，就是你要把在你这个回合你能把你所有的牌拿到手，你再去规划排序。除非偶尔有一些特殊的技能，你不把他的牌拿到手，不然一般都是把牌拿到手嘛，对不对？没什么毛病嘛。但这波确实杀得很爽，谁也没想到一个丁奉，他们也不知道是丁奉，他们只知道是幼宝，幼宝确实不怎么可怕。一杀七可以的，买他下去。这场完毕叫道寡称孤风流，又丁奉续上了，当然了，应该不会吧。虞姬董卓，你别说虞姬董卓这个组合很容易撸的，他反正打别人打你就受着，你反正就换，然后你这个换嘛也很容易清空手牌，就算血没不够一血，但是你可以清空手牌。五果亮一般对他们没什么好结果，喜欢亮嘛，咱们看，这不是有连弩的，控制不住自己的手，什么破僧圈环盖，你能有几张啥？会依赖队友，好，进入一下，他看了，你打就打吧，寒冰人，不等，就把寒冰剑治了，刚才应该是乱杀了，吃完估计还乱杀，一般就是这个样子啊，这个人只能墙门上蹲着了，他四血，人庄家一他没什么抵抗力。典韦说我忍不了专杀小贱人，万箭齐发，无懈可击。无懈啥黄莹莹，你不怕典韦干你吗？他说典韦拆的是那个谁，咱们肯定出来了，咱们不怕了。虽飞鸟亦难觅踪迹，国破山河在，
你看人家都不远交女欢迎了吧，直接给你接个乐，喜欢出来杀一刀戳，再吃几，好猛啊，真乃江湖第一猛将。但他运气非常好，他直接牵住了，他叫国战昊天。哎，咱们那可太好了，谢谢你。他说魏国和吴国打，我把群杀了，好像也没什么问题，但他杀不了咱们。那太好了，正好帮咱们归心。好家伙了，这家伙真狠，真是要咱们命啊！方天可不换，还好有个桃，不然真死了。妈呀，董卓啊，被他看出来了，你还是个聪明人呐，还能看出来是董卓，就是董卓呀。要不他疯狂的来卖什么呢？这人直接闪，不是鼠，四血扛一刀怎么了？不愿意扛，飞鼠。平常无悔，开始种树。不求献于以助供应。好家伙，了一堆沙，没有桃子。敢借方天吗？可以借。没借，借青钢剑去了。行吧，他想让那个人出沙干黄营，那个人并不出。那咱们肯定干黄营啊，没得说。这不可能干别人呀，没有理由干别人。就继续种。国破山河在，恨别鸟惊心，你讲不了。那个桃园，八一二四六回血，这很难说。回血的人点多，很难说是啥。只能说不像魏是吧？纵横百合，自有纵横百合，看他怎么处理三二吧。他知道二是群啊，他这连不就是群吗？他看过吗？又看了一下那边，二是群，不用说了。来摸一下。他要干什么？啊，他要揍了。他说：“我既然已经被发现了，我就要穿了你。你咋都欺负我？其实你可以不亮的，你不亮，为了冰他。其实，因为你不亮，别的国家未必能看出来，我能看出来你是群，他别的可看不出来。好，那你亮了，他们就打你。打你亮了也就亮了吧，随你吧。你要说我就一起打，咋了吗？孙权也不是什么好鸟。好好好，就喜欢你这种铁骑双蹄的。你疯狂狂换，我们一会儿又可以撸了。有没有人助力一下？”啊，没有人助力了，咋了嘛？我们就二打你们一群，至于这两个案子就不知道了，就盯着黄银看，看这两个案子，看他们想干什么，暂时看不出来。这个小冰冰，以逸待劳，来一声，丢了个刀，吃个桃，也看不出来，就是种树的这种。嗯，他肯定继续打群，酒都治了吗？啊，但是酒他也杀不进去，有换，没啥鸟用。好，开试令了，不亮，好不亮，好都不亮，都装死。他没去搞五十绿啊，五十绿啊，孙权再出牌，一大堆都不亮。这吃绿的可能性很低嘛，这个有可能是绿，他避离人远一点，这边最终还是穿了啊。好，继续杀啊，不让你杀，保护。黄莺肯定是特别想拉群，打呗。假如说七号不是吴的话，那只能是魏群，魏群的话暂时肯定是不用理的。八不亮，寻的可能性也有。这边接着种，然后那边又回来了。那反正你那帮忙撸，那咱就撸呗。有啥不能撸的？是的，能回血。那门开了，反正又到黄莺那了，就不开了吧。这俩货刚才吃令都不出来，肯定接着种呗，你俩种吧。有没有可能是一位一鼠，或者说一群一鼠，或者是两个位？五谷丰登，五谷丰登。黄盖反正说你刚才我开吃令，你挨着我不亮我就揍你，我不想揍群了。
正常，谁让你不亮了？而且黄盖这么打，说明吴肯定是他队友，所以他还是有底气的。然后想帮忙队友把案件打出来，给自己案的队友减轻压力嘛。我就想看这两个中树的什么时候出来，喜欢中。好，张任可玩开心了。张任说有虞姬保驾护航，俺穿了个快乐啊，穿了一个东吴小辈。又穿了一个魏国啊，他看出他了，他被穿了，他也不想去理群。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就是国战经常有这种心态，就是一个人被人打了，他并不想去报复打他的人，他就想报复这些看戏的人、围观的人，更可恨。而且这种还是他被穿了，他更希望别人也被穿，你知道吗？周瑜他队友死了，这回天助了他，终于可以亮了。啊，乐柱大哥，你不会以为人家要扔牌吧？你这又去当人助力去了？你是故意的还是有意的？那爽呀！杀了，换账八吧，不要观世谱了，观世谱没啥用，根本撸不到杀了，杀都出了。我建议换账八，不断杀了多好，得着人砍。啊，但是他这回没换，先续着了，那也行。一代劳，这两货要中到什么时候啊？就是不动，硬中，谁也不杀，真天助了，他也不动。你们猜猜这俩人到底是什么？俩人可太牛了！好，他又去穿了，又去快乐了。好，终于孙膑啊，孙膑好像被穿了无伤是吧？珠子也不要啊，反正你就被穿呗。这太快乐了，张任啊，有虞姬。为我们保驾护航，我们什么都不怕啊！孙策，你快死吧！孙策，你就被虞姬害死了，你就把军。你再帮忙归心一下，好掉血，你最好来打一下。好人呐，还有这种好人？他是不是觉得反念人家是必扔牌的？我感觉是，就是一路人这种思维确实是容易这样想。黄云终于摸到闪了，被虞姬刚才一直乱砍，没有闪，没有关师傅给九杀了，可以了。莫敢不从，咋撸了这么多杀吗？行吧，找个人看看吧，看手牌了，他根本不关心那俩人是啥，说不关心你们就不亮，你们是群你们就去藏着也无所谓，你们是别的，反正你们不出力，那么藏着也好，我们击杀黄莹，黄莹这里变数最大，确实他就是我以前多次讲过，这种爆将是变数最大的，杀他也没有任何问题，其他的哪怕你们真的是什么位四血位又能怎么样啊，或者说四血无。有一个，如果是无的话就是有一个。如果是位的话可能有两个。好家伙了，女人也穿，全穿了。真他们要快乐。哎呀，满血的终于出来了。搞了半天他确实没说到尸体，黄盖是零书生。离家的啥也没有，啊，这边再翻，亮了他肯定不翻了，这种很正常，亮了不翻。宝，这么多换留着干什么？小屁也被打马爪了，这吃令你俩还不亮吗？他还问他你还不亮？你问他他说我就不亮。好，爸爸说你不亮我陪你。两个人才确实是人才。不是你说都啥年月了还中数俩二百级的，都这有啥好中的，我都不懂了。我觉得你们是什么都可以亮，都不至于中嘛。你越不中人家就觉得什么场上谁谁有队友，人家就越不打这种看不好杀的国家，群雄就越安全。啊，周瑜顺手把黄莹带走，来打力。又去反店啊！说叫什么？说你别助人助力了，我这会被乐了，不愿意被人助力。不是我被翻面了，不是被乐了。啊，他俩终于互相动手了。不是这俩人是真的准备按着死了，这个七号是错管了，就准备按着死了。从这种心态上来说，肯定不是群，群现在都占优了。我分析他是为他呢。他也不是群，群四血的肯定都有马腾啥就亮了，说真的
我觉得要不两个胃，一个胃一个鼠了，基本上这样。如果是两个胃，那太搞笑了。虽飞鸟亦难觅踪迹，你看一刀，正好可以吞。你只知道他一血可以撸，你不知道他灵牌也可以撸吧？好，懵了，一脸懵逼，再撸。曹丕，你不好奇他们是什么吗？曹丕说：“我不好奇，我知道你会做视频，我回头看视频就行了。”好家伙的！哎呀，真是累，终于舍得出来了。没错，电脑交给电脑，不是你中出中到最后，然后交给电脑，你这是在打？不是你说你俩搞笑不搞笑吧？你俩早摔。至少群雄不能赢这么轻松吧，当然群雄现在也没赢，你搞成这个样子真的是这么喜欢种树，这有什么好种的呀，我都不懂了。而且曹丕吧，他也不亮曹丕，搁那硬藏，你那个被穿了你就亮曹丕，让别人不敢打你。好，又来助攻来了，又来助攻来了。哦，没啥没啥就没啥吧。张震，允许你再穿一个，允许你再快乐一下啊！那拿的都是闪和无限，好，偷了俩无限。允许你再穿一个，他说没杀了，不然我还真要去快乐一下。雷杀！好好好好好。华哥，他又来了，他说我不怕被撸啊，你不怕被撸个魏国怕不怕？好家伙了，撸了一个远交，爽了。远交近。远交进攻，这里可以收割位，哇，有南蛮，直接全收割。这把董卓把把大归心，我觉得董卓你才是明主吧？什么曹丕啊，什么孙权啊，都是庸主。这军营他也是有点意思的。吴懈，周瑜怎么说？不是，我就觉得真的，你们不觉得这两个魏国很搞笑吗？觉得他们抽象搞笑的，扣个九给我看看，举个小白旗儿。哎，这牌打到这个份上，不是你也是没谁了，我能咋整？整不了一点。乾坤。好，咱们准备看下一局啊。希望下一局。啊，大家都不要抽象了，当然这只是我的希望，现实是残酷的，根本做不到，臣妾做不到。不是啊，你叫一轮操作哦，真低下后院，那你来表演个一轮操作我看看。这个牌不行啊，换了吧。这个牌还行，要这个吧。老沙又来了，每日一维速溶咖啡。喂，铭记于心。你这是出来怕活不过一轮？然后又旁边化解了，看一眼，顺手牵羊，摸一下。他说下一个，下一股。麒麟骨朵，威震慑敌。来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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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你的表演。看你能不能杀出法阵来。张绣疼啊，有没有法阵，咱们也掉血，咱们不出来，没必要出来啊。这个人闪了不是鼠啊，他说你敢闪就揍你，你四血你还敢闪，不揍你揍谁？正好我不知道揍谁，我也不敢揍张绣啊。有弩了就开始揍这个乐柱吧，啊，乐柱再杀，反正也没办法了，三血杀三血的好像也没什么。来，好家伙了，直接把队友杀了。队友不交无懈啊，好，让你不交无懈，你这怕什么不交无懈，你漂亮啥，谁叫你自己不交无懈的啊。当然他好像也没人打，也没打紧了，他用的是方天杀的。好，没得搞了就去搞张绣啊，硬上张绣。我真是高估你了，我还高估你能不能活过一轮，你连自己回合都没活过。不是，真是人才啊，就每局都有人才是吧？亮将亮将亮将，这没啥好的。看一眼，
看看这个四血的揉碎女人心，马神不用理他了，主哥都死俩了，肯定不会是大手吃桃过了，暂时不动啊。这个手白鱼正好不用用，他这个鱼不用是完全可以的，又不干啥，也牌也不少。过河拆桥。好，人家不打你，你还来拆人家？那你就逼着人家打你呗。你俩队友都死了，老实点不行吗？他说我不管，我就来。哦，寻幽吹毛很棒，抢张秀舒服，能不能干掉他？拆加一，好 ，LE， 好，有人去保，好像是打全局，有人保，但是他还有一轮，什么吃令不亮。吃令不亮不只能是群吗？还能是啥？这跟亮了有啥区别？不是这些人真的藏了个寂寞？你这时候不亮不只能是群？你告诉我你还能是哪个国家？可挽狂澜。好，你看你又出啥救？你说那你不是亮了就得了呗？真的搞笑。杀。就是不亮，想不亮，捅一刀，再拆，然后再用鱼，鱼如果能用，还能再拆。这个他这个牌一直没有，他这个后有鱼没问题，因为他是田丰，直接把这个五射死。急速行军，一蹴而就。不用给他，不用给他客气，三刀带走。左慈可以救一下，左慈肯定要救的。斩之不断，分之不无救。急速行军，一蹴而就。再射。居然藏是吧？你就是因为藏少了这一血，吕布貂蝉直接死，还把田丰崩死，我都不明白藏了个寂寞。若是文和，这时候这种该不该喷，兄弟们，替我喷他。但这喷不喷的，对吧？我只是这么一说，但他确实很气愤。那你不自己不让你死，活该，你谁怪不了？你非要去崩血，但现在还没赢呢，因为要死了。很难搞的。泪洒花前，情愁随花。九杀看能不能偷鸡。过河拆桥。拆马超吗？拆到一个桃子，马超因为上轮没出杀，有桃子的可能性很高。他没杀，但是。一只魂魄，皆可一下为吾所用。要不要把左慈偷掉？去打他吗？九杀，我感觉直接偷左慈比较好。还真偷掉了，藏了个左慈袁绍。你说你们这帮群雄真的，跟上一把的魏国也不遑多让，真的。现在还没赢。过河拆桥，坏了，群雄要死了。咱本来群友也死了，他有决斗和杀。马超魏延这么打呀，好难打啊！只能寄希望于一波带走他，但目前他四血一波带不走，而且咱们一血马上就死了。怎么翻？不知道呀，刺青剑还不错。他没杀，把刀借过来，先调戏也行。他可能会扔牌，咱如果那张牌烂，然后是个闪，有杀的。之前桃变啥了？对对对，那不能借刀，不能乱来。这里搞到一个桃园很舒服啊，拿桃园，只要能苟一轮就有机会。你只要能苟一轮，把他打到三血就有机会一波带走。铁骑冲锋，这里可以闪，有真闪就可以闪，没有真闪闪不了的。清国打不出来。泪洒梨花前，清愁。不要放弃，哎，有机会啊！雷杀，用调戏。他给摸再万箭，好，把无懈骗出来了，可以再远交。好家伙的，这个牌非常好啊！好，顺走手牌冰柱，他只要重兵下轮就带走他，结束他罪恶的一吸血的一生。这里不能射，射的话他万一天柱了，可能一刀死不太好。不着急，不差这一刀，因为他只要重兵了，你三刀就带走。来吧，三刀带你走，还不自觉点？南蛮入侵，
好，不用三刀了，拿蛮带走，雌雄小剑厉害，能归故乡，舒服了，这局确实舒服了。别人抽象归抽象，但主视角确实是很果断，让咱们舒服了，让咱们可以安心的睡觉了，是吧？嗯，好了，今天的录像也全都放完了啊！感谢各位亲爱的朋友的收看啊！喜欢本节目的朋友，觉得 UP 主不易的朋友，记得一键三连充电哦！咱们下次节目再见，拜拜。